Hello， 大家好，我是凯君。凯君老师好。嗨，大家好。老师，我这边啊，就是网络上很多网友都有问一些保养上面的问题。对。那我整理了几个，就是保养上的迷思，想要请老师帮我们解答一下。好的。那首先呢，就是保湿喷雾的部分。嗯。因为大家在冷气房里面，肌肤都会特别干燥，那这个时候就会拿出保湿喷雾来出来喷嘛。那可是大家会觉得说越喷越干，那这样子的状况是好还是不好？那到底应该要怎么使用才是对的呢？其实现在市面上有各式的品牌的那个保湿喷雾，对不对？而且是持续一直在热卖当中，所以表示说它真的是对于肌肤瞬间保湿有很好的功能哦。但是一定要记住哦，不管我们是在冷气房当中呢，因为这个很干，对不对？然后在户外是这个温度比较高的时候，都很容易让这个水分子哦，这个蒸发散失。所以呢，补水是对。当我们的肌肤缺水的时候，补水，同时别忘了要补油。那么补油的目的就是要让这个水分子能够留在脸上。所以呢，当我们在补充这个保湿喷雾之后，我建议你可以再补充一些像是保湿精华液或是保湿面霜。那么在外的时候，你可以用小瓶子装，然后取湿量之后用轻按的方式，就能够让这个水分留在脸上的时间会久一点，就不会觉得哎这个水分好像刚补充又干了，反而脸会更紧绷的感觉。哦，原来如此。好的，接下来就是有关于 All in One 产品的部分。嗯，那市面上 All in One 的产品真的是有多效合一的功能吗？哦，以往我们听到 All in One 就觉得它骗人的，这应该是行销话术。但是随着美容的科技越来越进步哦，其实它确实是可以做到多效合一的功能哦。其实关键就在于这个保湿的这个剂型呢，里面的成分分子的大小。那么它当中就是融合了像是小分子能够渗入到肌肤深层进行修护的护肤成分，同时又有比较大分子能够停留在肌肤表面进行保护的这个功能，所以它能够里应外合做好这个全效的修护，这就是我们在讲的 All in One 的功能。但是我要提醒的是， All in One 它还是有分门别类的，比如说有保湿类的 All in One， 有美白类的 All in One， 它代表的是你可以用这罐产品达到很好的美白的修护或者是保湿的修护，同时要对应到自己适合的成分，还有关注自己的肤质，那么选对东西你就会觉得真的很好用。所以一物多用的工具是真的有的哦。好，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老师，我们可以就是用不同品牌的产品那交叉使用吗？对，这个我也常常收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哎呦，我家里就有我习惯用的其他品牌啊，但是我最近又看到新的产品，我想要搭着用，可不可以？或者是说我是不是一定要用一整个系列呢？其实我的建议是哦，为了不让这个可能产生的一些成分排斥或者是过敏的可能，又尤其现在的环境污染等等的因素都会造成更多的敏感性肌肤的存在，所以我建议有同一个系列的商品一起使用会是比较好的。好，那至于要不要一整个系列全用呢，就要看自己的肤质了。好，那另外一个是，如果你真的希望就是要交叉其他的品牌来使用，一定要切记先在局部的肌肤做这个肌肤测试，那么等了这个经过一个小时之后，你涂抹的这个区块都没有任何过敏的现象，我们才在脸上做这个保养的动作会是比较恰当的哈。所以以上几个这个重点分享给大家啊，希望可以解决你现在苦恼的问题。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就来信问一下 Coco 讲，再找时间OK， 没问题回答 OK。谢谢凯君老师，谢谢，拜拜，拜拜。